美人总是这么心急，这个脾气可不好，小心连热豆腐都吃不下去了。哼，淫贼，放开你的脏手！哎，小哥重情重义，可惜用的是蛮劲。你爹难道没教过你，力出奇迹，三分潜龙，悬空反噬，后置破敌？淫贼，放手！美人儿，既然舍不得在下松手，那就不妨直说，在下一定怜香惜玉，听凭美人的心意。